11点半，我们在1个小时就到优胜美地啦。外面的银河非常的美。好，银河，请自行脑补。进到优胜美地了，现在早上5点半，6点整，刚从停车场出发。我们要去的是，好，很好，看不是很清楚。有，找到一个缝了。我们今天要到这里。好，7点整，来到了第一个瀑布 Vernal Fall 的顶端。哎呦，休息，准备继续。这里是 Nevada Fall， 今天经过的第2个瀑布，原路上几乎没有人，遇到了4个，3个在后面，1个在前面。8点，太阳终于出来了。刚过 Nevada Fall， 走了4公里，11点左右可以到山顶，好像还不错哦。反正现在没什么事，就来介绍行程。这条 trail 呢，总长来回22公里，爬升1460公尺。有人会拿它来跟百岳的雪山来比。雪山的爬升是1700，所以他们有点接近。然后2个都是有机会单攻的行程。我现在还没走完啊，目前走起来觉得比雪山轻松得多。马哈洞呢，因为最后有一段非常光滑的陡坡，是45度角的一颗裸的花岗岩，上面什么都没有，所以你只要滑了就下去了。其实就很像大坝尖山的坝基，坝基不是盖了2道扶手吗？就是防止你一滑就从兽人上面滑下去啊，接下来是停不住的嘛，有点像。然后我又找不到路了。然后这里呢，则是它有放2条钢索。那钢索会在每年的5月到11月的时候被拉起来，就是一个扶手的高度跟大坝尖山的坝基非常像。那这个时候呢，就会人潮蜂拥而至，那里就会塞车，一塞车就更危险了。所以管理处呢就限制名额，1天只能有300个，你就要抽签。好，有没有听了很熟悉？就跟玉山一样嘛，抽排云山庄，抽不到就下次再见。好，所以呢，大部分人都会来抽，然后抽不到。小弟我呢是没这个命抽签的。哦，你看这里步道变瀑布了。路基不是很明显，我是没事就要找一下路。这种时候就特别怀念铁头。嗨，铁头，听到我在想你了吗？跟在铁头后面走多好。还有小游，还有小胖，还有波波。我们现在已经上到雪线了，可以看到到处都有弹雪，还蛮可爱的。现在离山顶还有，路在哪？还有大概1点多公里，快2公里吧。所以照上一次的经验，待会应该就会到整段都是雪的路了。但是我觉得应该还是不用冰爪，我是有带啦，有要用到再说。然后
想象中 Half Dome 最后那一段陡坡，那边没有遮蔽太阳直射，应该是没有雪啊。要是有的话，就在研究嘞。又找不到路了。OK， 差不多上人线了，大概再拐个弯就要看到 Half Dome 了。现在是10点15，应该还差大概2公里左右，非常的亮。现在雪就还蛮软的，所以你就踢一踢，再走别人的脚步就可以了。像这样子的路，下去就很爽，下去就可以滑下去了。忘了带一个防水的裤子之类的，让我可以爽爽的滑下去，失策。我们接下来再往前有2个山头，第一个是 Sap Dome， 大概就是一个小坝尖山的概念，然后再来就到 Half Dome。现在正前方是2个山头，呈现一个马鞍状，远的那个就是 Half Dome， 近的那个就是 Sap Dome， 有一堆雪，那个是 Sap Dome。翻过 Sap Dome之后下去到鞍部，就可以开始 Half Dome 了。那你看最后一段，你一定看不到，你待会再看吧。我一定看不到。最后一段其实是没有雪的，所以 rope 那边肯定是就跟平常的状况一样，我觉得没什么问题。拭目以待啦！哇，真的是很美。刚好看到熊脚印哎，熊脚印在雪上超可爱的，可是太陡了，没办法拍。哇，好多小壁虎啊！王博勋，你家的在妈的亲戚，在妈的亲戚，太远了。好，在妈的亲戚们，来到了一个边坡，哇，真的是很猛哎。Morning. Morning. Have you submitted? Not the very top. 好，刚才说的之字坡被盖住，就是现在这种情况啊。这时候就要自己踢出一条路。我本来想要把我登山杖那个帽子，雪帽，本来想把我那个雪帽拿出来装了，结果找不到。我是没有带来美国，又遇到一个从上面下来的人，他说这边到 Sap Dome 之后没有下坡的鞍部哎，就是 Sap Dome 再往前一小段就开始 Half Dome 的那个 cable base， 那还不错，不用下坡再上坡。大家看看这个路基，他们今天就是从这儿上，其实长得还蛮亲切的啊。在台湾，每次的最后一段是不是都长这样啊？别看现在雪很多，现在摄氏好像有12、13度吧，我已经快热死了。你看后面那个妹子团，遥远的地方有一团妹子团。往Sap Dome的最后1里路了，这边已经完全没有之字坡可以走了。现在看到前面那个不知道是不是假山头的地方，应该就不知道是不是Sap Dome。然后右边那颗冒出一颗小头的那个，那就是Half Dome了。现在可以看得到有2个人在上面，正在往下拉着绳索。哇，真的很陡哎！我天哪！
最后一里路。饿了，现在11点。原本以为啦，太天真了。原本以为11点可以到 Half Dome 顶，结果发现最后的陡上这2公里走非常久，那1公里走了1个小时，现在应该只剩1公里了。到那个前面刚刚看到那个有人在下降的那个 Cable Base， 就剩下400 feet。400 feet 是多少？100多公尺。所以我们现在真的是快到了，时间很充裕，太阳7点才下山，8点才天黑，7点半才下山，8点才天黑。假设上去6个小时，我12点到的话，下来我还有8个小时可以下来呢，晃的都晃下来了，而且最后这一段雪坡下来真的是会比上去快超多。平常走大概就差不多吧，在雪上下坡真的是很快，好期待啊！下来真的是，引用别人的话 ，That's so much fun。但是我们现在要先放另外一样。哦，我看到了，看到没有？整个 cable 映入眼帘，我天啊！真的很陡哎。Half Dome， 准备要起盘了，不是起盘了，准备要走这一段了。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的装备们。先呢有一个 harness， 手套必须，然后最好是2个大滴，2条普鲁士绳，你才可以在那个肉上面每次过节点的时候呢，把1条普鲁士绳换上去，再用另外1条普鲁士绳。好，着装完毕。这是我今天将赖以为生的2条普鲁士绳，跟2个快扣，还有 harness 手套。来，咱们来看看这一条绳子。我现在很担心 iPhone 掉出来，待会要把这条绳子拉起来，很重的啊。哦，下半段只有一条 cable。这边说什么 ？If a thunderstorm is anywhere on the horizon, do not pass beyond this sign. Lightning has struck Half Dome during every month of the year. OK， 打雷不要去，没有在打雷就可以去。好，我觉得我没有办法边录影边绑绳子，所以就先这样子吧。好，我现在在1/4吧，已经爬了15分钟，哦，那可能不到1/4。我现在要来挑战示范一下，录一下这一段绳索要怎么拉。之前这个 GoPro 自拍棒原本有一个套手环的，之前滑雪的时候要左右手换，我嫌它太烦，就把它拆掉了。现在好后悔哦。好，首先我2个快扣，2条普鲁士绳，靠1条把自己绑住。普鲁士节呢，各位童军小伙伴应该很熟，大概它就是个银绳节。对，它就是个银绳节。好，然后那么我现在要做什么事呢？因为我到一个节点了，这是节点，我要换到另外一个节点上。应该说我要过节点，我要换到下一条线上，我才有办法继续走嘛。为什么要有2条绳？就是因为如果你1条绳松了，你就掉下去了，所以你一定要随时，你一定要用2条绳一直互换。啊，我没有办法录得很好，所以大家见谅。好，所以我现在把1条普鲁士绳拿下来了，然后呢，到新的上面去绑一个普鲁士节。普鲁士节的绑法就是绕1圈过去，然后再绕1圈过去，然后整理节型。啊，我其实也是
爬那么多人懒得整理结晶了，反正它有效就好。好，新的普鲁士节就这样子出现了。好，然后拉它看看，如果今天 fall 了，就是这样拉下来 fall， 所以就会把你停住。好，这个时候把它扣上你这块扣，然后我们就可以往前几步，哎呀，往前几步，用新的。用新的普鲁士结把自己勾住，我们就可以来拆旧的结了。好，旧的结一样，先把绳子拆下来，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拆掉，然后扣回大地里，不要让它掉下去，手滑掉下去，你赖以为生的东西就没有了。好。于是我们就在新的结上了 ，OK。哇，他们好快哦！好，现在爬个一段，我就要关掉了。哎呀！哦，真的是很难，边拿着 GoPro 边爬。大家看看风景，我准备要收 GoPro 了。哎呀，绑一个结，真是有够累的。哦，刚刚没有讲到，就推着普鲁士结前进。然后我自己的感觉啦是，你结型一定要 hold 好，因为你推一推，它就会慢慢有点松开。松开的普鲁士结，基本上它不会让你掉出绳索啊，可是它可能会停不下来，是很危险的。先来用结撑住一下自己。好，好，给各位看一下被结撑的是怎样。耶！终于到了，根本不用爬2个小时啊，45分钟而已。哇哦，12点10分，总共花了6小时10分钟，中间休息3次，吃零食。Woo! Hi! Congratulations, everyone! Woo! Hi! 哇，大家都好专业啊！Oh, you climb up? Yeah, we did. Woo! And that's like, how long did you take? Not that long. Climbing's pretty quick. Oh, Climbing's pretty quick. whoa, whoa! You guys are pros. Well, that's the alternative to the hiking trail. Wow. You have no idea what you're standing on right now. It's pretty impressive. Climb up Captain Wow. Shear. 这就是我们平常看到的那一面呢， Yeah, I've done. 太可怕了 I did，我 look 不 at 敢过去了。 2011. 好，我要把自拍棒伸出去，来，大家看一看，外面长怎样？哇哦！ Only big wall I've done is 他说他们攀岩的是从现在 to get better. 正前方那个地方上来的，好扯哦！现在在下攀了 ，GoPro 剩7%点，最后一段下攀了，下攀真的是非常好玩。这其实是一个。 它是一个，就算我觉得就算没有普鲁士绳，刚刚好几个下去的都完全没做确保，也可以玩的事情，非常有趣。啊，玩的 part 结束了，有点难过。
哈啦！现在时间下午3点，回到了Sabdong Cable Base， 在上面玩了很久，我大概上去了，在上面待了2个多小时才下来。实际上爬上去大概40分钟到50分钟，下来大概20分钟到30分钟，就看你要不要在中间停着看风景。大概20分钟、40分钟差不多吧。对，我自己大概是20、40，如果不停的话。非常的好玩。我觉得没有任何理由在那个 rope up 之后，这边大排长龙的时候跟大家排队踩那个木桩，这样子好玩多了。而且今天就我在上面待着看到的人次大概是，还有我碰到从上面下来的人，总之就是今天整个 Half Dome 大概30出头吧。那你可以想想看，300个人挤在这边是什么情形，对不对？好，这是我回去的路，走这边回去。这个是 Half Dome 的背面，右边的呢是 Sabdong， 左边的呢就是 Half Dome， 跟平常看的不太一样，因为它是背面。然后现在看到的这个斜坡呢，就是那个 cable。然后这段影片的亮点是什么呢？是大家看到正中间那些小点点，他们是正在下 cable 的人。我刚刚在这边看了好久，我在想那到底是树还是人？发现是人，他们会动。好，就这样，回家。